是曾庆仁，我是来自马来西亚国际现代书画联盟柔佛州联委会的会长。然后今天很高兴啊，得到南方学院的邀请来写一个虎字，因为我们明年接下来就是虎年嘛，希望这个虎虎生威哦，能把这个疫情赶走，然后还给大家这个一个平静的一个生活。延续去年这个大春联，今年那个南方大学也是有举办这个大春联活动，我是觉得这个是很好的一个活动。然后这个大春联它的字是相当的大，就是原则上是应该是四层，我们叫做榜书了，榜书它的气势就非常的大，希望这个气势能把这个校园的生气带入校园，然后把整个社会的就是这个疫情啊，能把这个疫情赶走，然后还给大家更好的一个生活。好，希望得到回到原本的平静的生活。今天我们非常高兴能够邀请到马来西亚国际现代书画联盟柔佛州的会长曾庆仁先生，我们著名的书法家，到我们大学为我们明年虎年写了这一幅非常精彩的虎虎生威。我们从去年开始就跟这个书画联盟合作，在校园写大型的这个春节版书，创造了校园文化里面非常喜气洋洋的一个感觉。那么我们延续，我们也希望我们很快的疫情就消，这个把疫情打败，然后恢复我们校园生气蓬勃的学术生活。祝大家新年快乐，虎虎生威。